见这个消防报警器，大家千万不要去乱按。相信大家在学校、商场、住宅等公共区域都能看见它的身影。它叫火灾报警按钮，它的作用是在火灾发生初期的时候，我们的火灾报警器未能及时探测到火灾，而需要我们人为手动去启动它。那我们应该如何使用它呢？双手扶持，用力摁下屏幕，火警灯就会长亮，警报信号迅速返回至消防控制中心，声光动作发出警报。复位时打开下方盖子，用专用钥匙插入钥匙孔里旋转即可复位。那我们在哪儿能找到火灾报警按钮呢？每一个防火分区至少设置有一个报警按钮，且防火分区的任何位置到达我们报警按钮的距离不可大于3米。在日常工作中，大家千万不要因为好奇随意的去摁下火灾报警按钮，这样不仅给巡查人员增加工作量，也会引起不必要的恐慌。